能让你提升实力的话，你是谁？唐门，唐三。怎么提升实力？这件暗器在发射时，犹如孔雀开屏，辉煌灿烂。而就在墓穴神迷之际，以夺人性命堪称绝世暗器，所以名叫火器云。我们唐门做生意，童叟无欺，你必须要付出一定的代价。我们有福有天，为了变强，死又何惧？好，以后你就是唐门之人了。现在终于清楚了，什么才是真正的力量。三年之约，我如约而至。萧家，萧炎，拉兰家，拉兰嫣然。好，嫣然，你等。终于结束了。今日你就永远留在云岚宗吧。去与留，还轮不到你做什么。执法队，留下他，先死了。